蓝焕虽然是将近结丹的状态，但本该也还要一段时日，此时匆忙结丹还是因为蓝湛。从江家回来后，小蓝湛开始努力修炼，认真钻研咒术，可以说是对自己极为严苛。蓝焕不放心小蓝湛，趁清衡君和蓝启仁都不在家，所以每日都来韩氏陪着小蓝湛一同修炼。蓝焕发现小蓝湛对魂兽修炼一道极为感兴趣，所以陪着小蓝湛一同修炼此道，不想促使自己的魂兽提前分化，且在分化的同时体内灵力剧增，开始结丹。蓝大长老看见动静，急忙带人来压阵，但是蓝焕的魂兽乃极品，对周围人的魂兽都有等级压制，蓝焕还不能熟练地控制魂兽，导致极品魂兽的威压搅得云深不知处水深火热。修为高深的长老克清等道还能用灵力抵挡，但是其他门生却不行，受扰的门生太多，长老们也帮不过来，蓝大长老只能传讯给清衡君。清衡君等人回到云深不知处后，就见到在云深山峦上腾跃的白麒麟。清衡君放出自己的魂兽白龙，飞向有些焦躁的小麒麟，用修长的龙身圈裹住它，低吟安抚。小麒麟渐渐平静，极品魂兽的威压也逐渐收敛，云深不知处被压迫1日的众人终于松了一口气。白龙带着小麒麟回到蓝焕身边，蓝焕与小麒麟同时被安抚。此时小麒麟回到他身边，蓝焕也收回灵力，接过白龙背上的小麒麟，对众人行礼道歉：“父亲，对不起，是焕莽撞了，焕愿意领罚。”清衡君轻拍过蓝焕的肩，道：“焕儿要记得此次教训，以后做事前多思量。”一直在蓝焕身边的小蓝湛走过来，伸手拉住蓝焕的袖子，看向清衡君道：“湛同罚。”蓝焕听到小蓝湛要一起受罚，心急道：“父亲，阿湛无错，罚我便好了。”清衡君对蓝焕摆摆手，随后俯下身与小蓝湛平视，问道：“湛儿为何要与焕儿一同受罚呢？”小蓝湛道：“错因湛起。”蓝焕听到小蓝湛所言，连忙道：“阿湛，你没错，是哥哥的错。”小蓝湛看向蓝焕，道：“错，该罚。”蓝焕见小蓝湛坚持，求助地看向清衡君，希望清衡君拒绝小蓝湛的请求。清衡君拍了拍兄弟2人的肩，道：“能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兄弟之间还能互相承担，你们很好。此次父亲就罚焕儿惊扰云深不知处家规3遍，不遵长辈告诫，每日来韩氏再加3遍，湛儿修炼过于心急，家规2遍。”蓝焕听此，知道已经没办法改变了，只能握着小蓝湛的手叹息一声，应下。蓝聂2家嫡长子，一个10岁结丹，一个9岁结丹，且都分化了极品魂兽，修真界纷纷惊叹羡慕嫉妒。莲花坞，自从蓝家发出断交公告后，江家情况一直不好，内乱不断，客卿门生也都有退役，再加上去夷陵的人都没了消息。江丰年心中不安，直觉杀害魏家夫妇的计划暴露了，但是蓝家并没有传来找到魏婴的消息，且也没有对江家发难，所以江丰年一边再次安排人去寻魏婴，一边暗中抹除自己行凶的证据，且还计划着如何将罪证都推给于家。江丰年不知道的是，蓝家与江家断交通告一出，于家也开始暗中做手脚，准备将脏水都推给江家。在小蓝湛拽着小魏婴离开时，小魏婴是不愿意的。年幼的小魏婴不明白死亡是什么意思，但是1年多来无望的等待让他心里隐隐觉感到了，爹娘不会再回来找自己了。小魏婴虽然在这座城受了很苦，却也感受到了好多人的善意，最重要的是遇见了小蓝湛，一个帮助自己抵挡恶犬，赶走病痛，爬树摘果子，在寒冷的冬夜温暖自己的家人。现在他们有了一个家，虽然有些破旧，但也能遮风避雨。要离开这刚刚安顿好的家，小魏婴舍不得。可是看着急切的小蓝湛，
小魏婴还是选择了跟随他一起离开这个让他伤心痛苦又快乐过的小城。就这样，小魏婴背着仅剩的半个馒头和小蓝湛摘下的枣子，在浓墨般的夜幕里离开了夷陵城，走进了茫茫森林中。踏着厚厚的积雪，小魏婴走得并不快，因为年纪尚小，体力很快就耗尽，时不时要靠着途中的大树休息一下。每当小魏婴休息喘息的时候，小蓝湛就会趴在小魏婴的头顶上，伸出爪子按着小魏婴的额头传输灵力。小蓝湛给小魏婴输灵力的时候，小魏婴总是乖乖不动，放松自己，让小蓝湛的灵力在体内流转，疲乏的身子缓缓恢复。再一次小蓝湛收手后，小魏婴伸手将小蓝湛抱入怀中，摸着小蓝湛柔软的皮毛，舒缓着漫无目的前行的茫然。他们已经走走停停3日了，小蓝湛不喊停，小魏婴只能一直前行，甚至连睡觉休息时，都是按照小蓝湛所坚持的爬在高高的树干上睡觉。小魏婴不知道小蓝湛为何突然要让自己离开，也不知道小蓝湛要带自己去哪里，更不明白小蓝湛的警惕，但是小蓝湛是自己现在唯一可以依赖的家人。所以小魏婴虽然害怕，却依旧坚定地跟着小蓝湛前行。小蓝湛并非没有感受到小魏婴的迷茫，其实他的心中也有些胆怯。在这艰难赶路的3日里，他不断地尝试和主体联系，却始终得不到回应。小蓝湛只能不断地把灵力输给小魏婴，防止小魏婴累倒，也不停地在吸取灵力修炼，努力地让自己变得强大一些。在小魏婴疲倦地趴在树干睡觉时，小蓝湛甚至不敢合眼，无时无刻都在警惕着周围的动静，生怕江家人会追赶上来。小魏婴揉揉小蓝湛的白茸茸的耳朵，站起身道：“小白，我休息好了，再走一段吧。”小蓝湛舔了舔小魏婴的下巴，嗷呜一声应声回应，随后跳在地上，走在前面带路。总还是有些好事的，小蓝湛心里想，起码经过近日来的修炼，小蓝湛已经能很好地掌控自己的身体，并且运用灵力带动四肢在雪地上行走，不至于再像第1日陷入雪地里。小蓝湛走在前边几步探路，时不时停下脚步等小魏婴走近。小魏婴看着不停回望自己的小蓝湛，脚步轻快了一些，感觉有小蓝湛在，漫长的行程也不再枯燥。安静的森林里响起了清脆的旋律，是小魏婴在哼着记忆里阿娘唱过的小调。好听吗？小白，这首曲子是阿娘给我唱的，你喜欢吗？小魏婴哼完一段后问道。小蓝湛抖了抖身子，点点头，嗷呜一声表示认可。小魏婴得到小蓝湛的回应，开心地笑了起来。接下来的一路，小魏婴继续哼着小曲，跟在小蓝湛的身后，也偶尔会因为看见奇形怪状的树枝草木停下，呼唤小蓝湛一起过来观看。小蓝湛看着疲惫却依旧活力的小魏婴，心里发誓一定要好好保护他，哪怕再不能回蓝家，自己也一定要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再建一个家，一个能让小魏婴一直开心的家。冬日的夜晚来得格外早，森林里再次没入暗色。小蓝湛紧贴着小魏婴的脚边，用良好的夜视目力挑选着今晚可以让小魏婴休息的大树。夜里的风吹过林子，森然中带着树叶沙沙作响声，远处亮起一群圆点绿光。小蓝湛弓起背脊，露出小獠牙，挡在小魏婴的身前，紧绷着身子看着由远及近的绿光。小魏婴看着无声靠近的幽幽绿光，有些害怕，颤着身子小声道：“小白，那些是什么呀？”